公元前228年，秦军攻占邯郸，俘虏了赵王谦。公子嘉则率领赵国宗族数百人逃亡代地，赵国灭亡。之后，秦国就直接与燕国接壤了。秦军兵临易水河畔，直逼燕国的都城蓟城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秦灭六国的第5国——燕国。面对秦军的威胁，燕国大臣提议，应该联合齐、楚、魏3国合纵抗秦。太子丹觉得这根本就是不切实际的想法，而且时间上也来不及。于是他决定采取一个更为快捷的方式，就是派遣刺客直接刺杀秦王。这样秦国必将大乱，燕国可趁机联合其他国家一致抗秦，并给各国以喘息的机会。他通过田光的引荐，结识了著名的侠士荆轲。荆轲是姜姓，庆氏，魏国人，喜好读书和击剑。他游历到燕国后，整天喝酒唱歌，并结交了一名以屠狗为生的人，名叫高渐离。高渐离擅长击筑，从此他2人就经常在一起喝酒，喝到尽兴的时候，高渐离击筑，荆轲唱歌，情到深处时，2人相对而泣，完全不在乎身边人的反应。太子丹找到荆轲，并向他说明来意，希望荆轲能帮助自己去刺杀秦王。刚开始，荆轲委婉地拒绝了太子丹。太子丹见荆轲相貌不凡，武艺出众，就以上宾之礼对待荆轲。他给荆轲安排了雕梁画栋的房舍，每天提供锦衣玉食和珍馐美味，并且还将自己的车马仪仗也交给荆轲使用。有一次，太子丹陪荆轲到野外游玩打猎，在回来的途中，荆轲在无意间闲聊时说，他听老人们说，千里马的马肝味道鲜美，比龙肝凤胆也毫不逊色。等回到住所，太子丹就将自己的千里马杀掉，亲自端来一盘马肝让荆轲享用。还有一次，太子丹宴请荆轲，并安排了一个美人弹琴助兴。荆轲望着美人鲜嫩白皙的手，连连称赞道：“好手，好手！”没想到太子丹竟把美人的手砍断，盛在盘子里赠给荆轲。自此，荆轲十分感动，答应去刺杀秦王。当王翦的大军到达燕国南部边界的时候，太子丹十分恐惧，便催促荆轲早点动身。荆轲说，就算我现在去往秦国，也未必能够接近秦王。现在秦王正以重金悬赏打了败仗逃到燕国的秦国将领樊无机，如果能将樊无机的头颅以及燕国督抗的地图献给秦王，秦王必定会见我，我才能有机会刺杀。太子丹说，樊将军是来投奔我的，我怎么能因为自己的私心而杀他呢？还是再考虑一下别的办法吧。荆轲知道太子不忍心杀樊无机，他就私下里会见了樊无机，希望他能献出自己的头颅，用来刺杀秦王，以报答太子丹。樊无机听完后便拔剑自刎，荆轲将樊无机的头颅装进木盒。太子丹将一把用毒药煮炼过，由赵国铸剑名家徐夫人所铸的匕首交给荆轲，又安排一名勇士作为荆轲的副手，名叫秦舞阳。公元前227年，荆轲作为使者，携带加有匕首的燕国督抗地图和装有败将樊无机首级的木盒，去朝见秦王嬴政。临行前，太子丹和门客们身穿白衣白帽，到易水河畔送别荆轲。高渐离在河边击筑，荆轲则边走边唱：风萧萧兮易水寒，壮士一去兮不复还。汤壶学兮入乔宫，仰天呼气兮成白虹。声音如此悲切，在场的人听后无不伤感垂泪。随后，荆轲拉着秦舞阳一起跳上车，义无反顾地前往秦国的都城咸阳。到了咸阳后，荆轲给秦王的宠臣蒙嘉送了厚礼。蒙嘉给秦王进言说，燕王被大王的威严震慑，愿意举国为秦国的内臣，特意派遣荆轲给秦国送上樊无机的首级和燕国的督抗地图。秦王听后非常高兴，安排了重大的礼节，并在咸阳的宫殿中接见燕国使者荆轲。荆轲捧着装有樊无机头颅的盒子，秦舞阳端着装有地图的木匣，2人一步一步走上秦国朝堂的台阶。秦舞阳见到秦国朝堂威严的阵势，不由得浑身发抖，脸色苍白。
荆轲只得对秦王说：“秦舞阳乃北方蛮夷粗野之人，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大的场面，未免有些害怕，请大王谅解。”嬴政也不计较，让秦直到公元前221年，山东6国里已经有5个国家都被秦所灭，只剩下一个齐国还在苟延残喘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秦灭6国的最后一国——齐国。齐国的君主是齐王建，归姓田氏。他刚继位时，由他的母亲摄政，他母亲去世后，便任命自己的舅舅后胜担任相国。然而，齐王建本人昏庸无能，后胜又是一个贪财无厌之徒。秦国多年来就一直用重金贿赂后胜，后胜也就终日的规劝齐王建臣服于秦国，导致齐国朝野上下毫无斗志。所有齐国的宾客来到秦国，秦国都会给予大量的金钱和物品，所以这些宾客回国后就都充当秦国的间谍，说着符合秦国利益的辩诈之词。秦国在攻灭其他5国的时候，齐王建听信后胜的建议，不但不去救援5国，而且秦国每灭一国，齐国都会派遣使者入秦，对秦王表示祝贺。直到秦国攻灭了5国，只剩下齐国一家的时候，齐王建才感觉到了秦国的威胁。他慌忙调动20万主力进驻高唐，抵御秦军，并断绝了与秦国的一切往来。高唐是齐国的5都之一，是当初齐国防御赵国的重要战略要地，城防相当完备。附近还有另一个5都之一的平陆，两地之间可以相互驰援，可以说是固若金汤的城防布局。公元前221年，秦王嬴政以齐国拒绝秦国使者访齐为由，命令蒙恬和任嚣起兵30万攻打齐国。蒙恬进驻高唐对岸的灵丘，这里渡河器具和粮草物资都很充沛，而且是进攻齐国的最短路线。然而从春天一直打到盛夏，秦军数次渡河均告失败，与齐军对峙3个多月，毫无进展。此时王贲刚刚平定了辽东的燕地和代郡的赵地残余势力，留有数万兵马驻守北方，他自己则回到了咸阳待命。为了帮助蒙恬打开缺口，秦王令王贲再次赶赴燕赵就地，统领5万人马南下，渡过黄河，威胁齐国的都城临淄。王贲得令后，立即抵达燕赵就地，召集人马，统兵南下，长驱直入，渡过济水，兵临临淄城下。
临淄是战国时期的超级大城，有人口50万，守军近10万。因为常年很少发生战争，临淄得到了几十年的大发展，粮草堆积如山，车马载于通衢，弦管响入云霄，繁华更胜于昔日。而王贲进攻临淄的军队还不及5万，要想攻破临淄城，基本是不可能的。此时，齐王建有2个选择：第一，兵分2路抵御秦军，短期内是完全可以坚守的；第二，可以从高唐调来一支军队，和临淄的守军会合，利用绝对的人数优势，先将王贲的军队歼灭，到时候蒙恬军也必然不战而退。然而，齐王建却选择了第3种，原因是秦王嬴政见久攻不下，就派遣宾客陈池进入临淄城去诱骗齐王建。他对齐王许诺，只要肯投降秦国，秦国便赐给他500里的封地，让他安度晚年。后胜也积极地劝说齐王建不要再徒劳抵抗秦军了，还是带着军队投降秦国吧。于是齐王建听从了他们的建议，开城投降。随后王贲就杀了后胜，并将齐王建囚禁起来，等待秦王发落。嬴政则将齐王建安置在边远的贡地，居住在一处荒僻的松树和柏树之间，也不给他提供食物。最终，齐王建活活地被饿死在这片树林之中，齐国灭亡。秦国在此设置了齐郡和琅琊郡，嬴政统一了全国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从公元前230年到公元前225年的5年时间里，韩赵魏3家已被秦国所灭，燕国也只剩下最后一口气。此时还能阻止秦国东扩的，也就只剩下楚国了。本期视频，我们就一起走进秦灭6国的第4国——楚国。楚国是一个底蕴深厚、地大物博、人口众多的国家，所以对于攻灭楚国，嬴政还是很谨慎的。他先是询问王翦，要想攻灭楚国需要多少兵力。王翦的回答是非60万不可，这就意味着秦国要用倾国之兵攻打楚国。嬴政有些犹豫，于是他又叫来李信询问。李信回答说只需要20万足矣，这个回答让嬴政很满意。公元前225年，李信和蒙武率领20万秦军进攻楚国，王翦则以年老为由，向秦王申请告老还乡。秦军兵分2路向楚国挺进，一路由李信率领进攻平舆，一路由蒙武率领攻打秦。2路大军连战连捷，进展非常顺利，连下数城。随后，李信在攻破燕郢之后，与蒙武再城赴会师。再看楚国这边，面对亡国之危，楚王立即任命项燕为主将，迎战秦军。而项燕不愧是西楚霸王项羽的祖辈，打仗有勇有谋。面对李信一路高歌东进，他却并不着急出击，只是选择尾随李信，追了整整3天3夜，然后趁着李信轻敌，突然发起攻击，秦军大败。此一战，秦军7个都尉战死，伤亡数万秦军。李信则只率领残部逃回了秦国。面对李信的失败，嬴政顿时醒悟，楚国虽弱，毕竟地大物博，不是可以轻易灭亡的，想要灭楚，还是非王翦莫属。于是他亲自前往王翦的老家平阳，请王翦出马。王翦说，大王如果还是让我去灭楚，我的条件就是非60万大军不可。嬴政这次答应了他的要求。公元前224年，王翦和蒙武率领60万大军再次伐楚。秦王亲自到坝上送行，王翦则趁机请求秦王赏赐给他田地和房产。秦王说，将军就要带兵出征，去打仗立功了，还害怕将来得不到财富吗？王翦则回答，我要趁大王还器重我的时候，为子孙们多谋取一些家业。秦王大笑应许，王翦这才率领大军出征。然而刚行至关口，王翦又派人回去请求秦王赏赐给他田地和家宅，而且这一路之上一连要了5次之多。有人就对王翦说，将军就这样跟秦王无休止的要田产，是不是有点太过分了呢？毕竟一个胜仗都还没打呢。王翦却说，其实不然，我之所以这么做，是因为秦王性情多疑，今天我带走的可是秦国的空国之兵啊。我之所以多为子孙要些田产，是表达我只贪财而不贪其他的东西。
这样反而会打消秦王对我的猜疑，不会担心我谋反或功高震主，否则即使打了胜仗，也会有杀身之祸。通过这件事，也能从侧面反映出为什么战国4大名将中只有王翦得到了善终。再看楚国这边，依然还是由项燕统领，他计划在平舆与秦军展开决战，然而王翦却选择避开楚军的锋芒，坚壁自守，伺机而动的战略不给他决战的机会。就这样，项燕率领大军空耗1年，击退不了秦军，最后只能选择东撤。然而就在楚军忙着撤退的时候，王翦一声令下，派出精兵进行追击，在齐南大败楚军。项燕收拾残兵，率领剩余的10余万人退守陈城，企图与昌平军兵合一处，迎接秦军的追击。而王翦却又不按常理出牌，他并不去追击项燕，而是突然挥师南下，渡过淮河，直取楚国的都城寿春。此时寿春的兵力空虚，只有2、3万人，根本无法阻挡数十万秦军的攻城。最后楚王傅除被秦军俘虏，王翦立即向楚国各地发布告示，宣布楚王被俘，楚国已经灭亡。于是淮北的各个郡县果真都望风溃败，不加抵抗。昌平军与项燕则鞭长莫及，也无可奈何，只能领兵退回到江东的吴越旧地，拥立昌平君为楚王。王翦也并不乘胜追击昌平君，因为楚国国都虽然沦陷，但昌平君和项燕还是有着相当的实力。寿春城破的时候，楚国的水师并未投降秦军，而是顺江东下，与项燕会师了。这样项燕手中就仍然有20万人马，其中包含数万人的水师，实力仍不可小觑。他们以长江下游的广陵为据点，恭候秦军的到来。王翦则派出一支秦军南下，到长江中游征集大船，准备水陆并进，然后再派出一支偏师，打着楚王傅除的旗号，深入到楚国南部的湖湘一带，传习南方各郡，宣布秦王威德以及楚王傅除被俘的事实。南方各郡见此情景，纷纷投诚，王翦再无后顾之忧。几个月后，天气转冷，王翦已经征集到了足够的船只，带着楚王傅除水陆并进，攻击楚军的最后一道防线。广陵城下，秦军4面列营，军声震天，楚军都知道了楚王已经被俘虏，难免士气低迷。王翦则指挥秦军发起猛攻，不久之后，广陵城被攻破，昌平军被流失所中，不治身亡，项燕则引剑自刎而死，楚军伤亡巨大。而王翦的60万大军只折损10余万。随后楚王傅除被贬为庶民，没多久就郁郁而终，楚国宣布灭亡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观看，下期再见。